列站深入地底下很深，估计有100多米深。我们现在走一趟看一看啊，还有3个电梯。3次电梯。乘3次电梯，好像英国伦敦的也没这么深。那英国伦敦的地铁好像没这么深。以色列的比较深，所以开一次上下。下可以上，好像是有点不是很稳。还有一层，就不要陪上了，这陪2个下午。它一共有3个。到那里面就上了地面。现在陪一只下午。确实有点深，一定应该有100米。以色列人很多都是士兵，满街上都是士兵，扛着枪。